不为自己求安乐，但愿众生得离苦。大家好，这里是禅语，禅语伴您聆听佛音，平息烦恼，安顿身心。关于祭祀，很多佛友有一些问题，今天我整理出来，并一一和大家解释一番。佛友问，为什么我在烧纸巾的时候，平地会起一阵旋风？本来周围都没有什么风，把很多烧到一半的纸屑飞到空中，感觉很吓人。答：排除风力本身的原因，如果是比较异常的出现平地旋风，这通常都是无形给予你的一种收到了的视线。因为大部分人看不到无形的灵体生命，而无形想要给予我们回应，通常可以运用到的力量就是风和气。所以确实有些人在烧化这些纸巾的时候，无形会以这样的方式表示收到了，很开心，或者故意以此彰显他们的威能，因为有些无形的力量还是比较大的。当然这种现象本身就不是一种常态，毕竟如此展现也需要法力，只有在一些特殊因缘的情况下，无形才会有这样的展现。比如急切的要让阳间人知道，比如来收取的无形众很多，比如大法力的无形前来彰显其威能。在烧化时能看到，这是一种表证，若没有这个现象，也不代表对方没有收到，有时候可能是地神帮忙传送过去，对方不见得会亲自前来。所以大家平日里要多烧纸巾给土地公，地神的帮助还是很重要的。有时候可能是因为前来收的无形力量很微弱，也没有必要做这样的展现，所以有过一次这样奇迹现象的人，不必次次都期待这种现象，只要真实去做了，在佛菩萨的加持做主下，对方总是能收到的。佛友问，如何能保证自己烧化的纸巾通过焚烧后都如数传送给了想要传送的对象？一般来说，只要烧化前焚香禀告观世音菩萨和浇面鬼王，请这两尊来做主，说明这些纸巾是要烧化给谁，希望如何就可以了。大部分情况下都能收到，但是能否保证一定，这个是没有办法绝对保证的，因为因果太复杂了。也许通过某种因缘的推动，你所烧的纸巾尽管在向佛菩萨和浇面鬼王的禀告后才烧，但最后还是被其他无形给抢走了，有这个可能的。这种情况很少，但可能发生。如果不巧你也遇到了，不要懊恼，天地中的因缘安排有时候是很奇妙的，这种被抢未必就是坏事，有时候可能是你的某些灾祸以这种形式转化走了，只是你不知道罢了。佛菩萨都知道，而你只需尽力去做就好了。佛友问，所有的祖先都能收到自己烧过去的纸巾吗？如果你烧化时说明了烧化对象是祖先，那么排除上一个问题中提及的可能性，一般祖先都会收到，但不会是所有祖先。一方面是每个人的祖先覆盖面太多，而因缘有近有远，一点点纸巾不会感召所有的祖先前来受供；另一方面，因为有些祖先可能并不在阴间，而是在更深的地狱中，当下的因缘暂时无法接受你给予的这类资粮。但是祖先不会只有一个，其他祖先还是可以收到的。当然如果你烧化给予的对象是某个固定的祖先，那么这些功德利益一定会给他。如果对方所处境地不能收受这样的利益，那么宇宙会以某种很奇妙的方式
将这些资粮存留在一种真空状态中，一旦机缘成熟，还是会释放给他。当然，还有一种情况是，尽管他不能直接拿走，却会在宇宙因果的推动下，自动变化成某种可以帮助他的力量，为其所用。佛友问，纸巾有什么特别之处吗？我们所有的纸巾都真实加持，有佛菩萨的印记，有佛菩萨的灵气，有佛菩萨的祝福，有灵有验，非一般工厂印刷品。烧化之后确实可以对相应对象产生作用，而这一点是很多贩售这类烧化祭品的平台无法做到的。佛友问，烧化纸巾的时候，由于烟太大了，不得已只能浇了水熄灭火焰，这样可以吗？这是不吉祥的，以后不要这么做。每次烧化时，少量的慢慢丢入火焰中，不要一下子全部丢进去，并且可以做褶皱的捏揉，然后再烧，这样可在烧化时增加空气流动，烧化就会比较慢，烟也会比较少。佛友问，烧化给祖先自己折叠的锡箔元宝可以吗？可以，这是心意，不一定会产生很大的利益，但是比完全不烧化任何祭品给祖先要好很多。佛友问，烧化纸心和念经回向对祖先来说哪个更好？还有给祖先报名法会，这个法会的功德和自己念经或者烧纸巾给他们哪个更好？炒菜、主食、营养餐哪个更好？其实我们是不能这样做绝对比较的，以我们的看法来说都应该做。如果单纯的以哪种更好来做定论，这样会误导人们对这些功德利益有高下偏重之想。事实上，祖先对于这些功德利益都会很喜欢，但是在初时，烧化纸巾给予他们的快乐和利益会更快到位，所以很多祖先会很喜欢这些东西。纸巾的资粮利益在他们的世界中可以立即使用，立即转化。但是如果你三天两头能去做法会超度祖先，让祖先彻底离开黑暗，进入光明解脱，那祖先当然更欢喜这个。只是对于我们绝大多数人来说，没有能力、财力和因缘常常去做这样超度给祖先，所以当这件事只能偶尔为之时，那么就不要去做偏重比较，毕竟我们能做的本来就很有限。这就好像浑身淤泥、烂疮、病痛的人，你找了个白衣天使给他洗了一次澡，换了一次药，给了一顿美食，对他们的痛苦是有缓解的，他们也是高兴的，但是他们的问题并没有彻底解决，明天的日子还要过下去的。怎么办？这个时候你若再给予他们几个包子、几碗粥、一些生活用品、一些可以自救使用的药品、创可贴，这些东西也是能暖心受益，让他们可以欢喜度日的。我们可以将白衣天使的救治比作法会超度，可以将包子、粥等食用品当作纸巾，以此来了解这两者之间的区别和作用。虽然比喻的也未必十分准确，至于念经持咒好吗？当然好。同样的，问题是你一天能念诵多少？你自己的债主缠身灵需要，你的家人、父母、孩子需要，甚至你家的狗狗、猫猫，你喜欢的其他人事物都需要。在这些都顾及到了之后，还有数不清的祖先，就算只是利益近三代直系祖先，也有六个对象。若是子女嫁人了，还想利益自己娘家的直系祖先，那么你一下子就变成了需要利益12个对象，你能分出多少功德去利益他们？
当你做不到专注给予他们大量的功德时，就不要去偏重哪个更好。在自己的因缘能力中，当下做哪个就尽量去做，哪个都好，都去做。佛友问，如果我烧了纸巾求愿，但最后没有成功，这个烧化的功德是不是就白费了？在宇宙因果的规则下，从来没有白费的事情。你所释放出去的任何东西，最后都会回馈到你的身上。即便你想求愿，运用了纸巾烧化的力量，最后没有达成所愿，但是这股推动你成功所需要的福报利益，一定真实的已经作用在你身上了。至于为什么达不成目标，这会有很多种可能。一，你求的太多，而你烧化的纸巾数量以及你做的其他功德累加在一起，都不足以让你获得你所求的人事物。二，有太多业障问题在阻挡。当你身上产生了这些可以促使你成功如愿的力量时，你的债主会因为某些因缘拿走。拿走当然也有好处，毕竟相应的业力也会有所减轻。三，佛菩萨的巧妙安排。虽然我们总是想要这个，想要那个，但是在佛眼看来，你所想要的东西都不如你的生命、慧命重要。所以当有某种力量想要影响你，使你失去生命或者慧命的时候，佛菩萨会帮助你转化某些功德福报，去抵御、消减这样的伤害。但由此，你所要成的福报自然也会减少不够，最终就无法达成心愿。佛友问，我可以代别人烧纸巾吗？一般来说，直系亲属之间代烧都是没有问题的，因为彼此都有共业关系。但是如果非亲非故的，你去帮别人代烧纸巾，有时候可能会受到对方业力债主的障碍，会出现一些不顺、不舒服等问题。甚至如果你是帮对方代烧给他的债主缠身灵，那么他的债主缠身灵就有了可以找你麻烦的因缘。所以一般我们比较不推荐帮除了至亲以外的人代烧纸巾。当然，如果你有大菩提心，不惧怕这些障碍，希望可以帮到别人，发心很纯然，这也是可以的。佛友问，你们一般说烧纸巾，不说烧纸钱，这两者之间有差别吗？纸巾是一种能量媒介，它可以转化为灵界，别他世界可用的力量或者资粮资源。根据纸巾内容的不同，有些可以帮助灵体的修复，有些可以清净灵体，有些可以帮助灵体消减业障。当然，纸巾还能帮助人们化解自身的业力障碍以及求愿等等。但纸钱只能成为阴间以及部分灵界的流通货币，所以一般纸钱只用于给祖先以及一部分的无形灵众。而纸巾的覆盖面比较广泛，且用途也更为强大。而我们店铺中上架的大部分都是纸巾，或者纸巾和纸钱的组合。佛友问，我可以在家烧纸巾吗？如果是用于自身求愿类的纸巾，可以。但如果是烧化给无形灵众，特别是冤亲债主、缠身灵和祖先的，建议到户外烧化。只不过因为现如今大家居住的环境大多是公寓楼中，出于对安全的考虑，建议都在户外烧化，以免因为自身不小心被业力债主找到机会引发一些火灾问题。佛友问，什么时候适合烧纸巾？一清早烧可以吗？一般建议中午12点到晚上9点之间，这个时候是地神土地公主要的活动时间，也是无形相对活跃但凶悍之辈不多的时候。这个时候断烧化纸巾在地神的帮助下
可以尽快送达相应去处。佛友问，一份纸巾我分几次烧和一次性烧完，在功德利益上有差别吗？功德利益上没有差别，只是对于有些烧化纸巾数量比较多的人来说，分批分批慢慢烧，对周围的影响不大，也会减少不必要的邻里矛盾。佛友问，烧纸巾的时候可以和人聊天闲话家常吗？可以，但若你能边烧化时边持咒，是一种恭敬态度，以及也可以对自己有一定的保护。因为有些人在晚上比较荒僻的地方烧纸巾，但自身防护力不足，而且也有业力的因缘推动，导致可能会被无形的磁场影响到。但如果你很专心的烧化，同时也在持咒，这种状况就会更少概率的遇到。佛友问，纸巾上如果印有佛菩萨的画像，是否就不能烧？是否有亵渎神灵佛菩萨的嫌疑？只要是佛菩萨加持确认的纸巾，其上所印神佛像其实就是一种能量的汇聚，通过火焰的转化，会使得无形收到后就等同获得了相应神佛的加持。这不同于焚烧佛像亵渎佛像，所以可以烧。佛友问，梦到有人烧纸钱，这是什么意思？一般来说有两种可能，一种是你过去的亲人如今还在世间烧化纸巾给你，也许是指名道姓给你，也许是烧给自家祖先，而你就是他们的家曾经的祖先。另一种是祖先提醒你要烧纸钱纸巾给他们。佛友问，祖先债主更喜欢我们烧纸巾给他们，还是念经给他们？其实都喜欢，建议多管齐下。佛友问，有人说只要你烧过一次纸钱就要年年烧，不烧祖先就会不开心。我们家以前年年烧的，但后来爸爸和妈妈闹离婚，再后来又娶了后妈进门，后妈信天主教，不允许家里人烧纸钱，于是我们就不烧了。但真的这之后家运越来越不好，以前我们家很有钱的，会家门衰败，不是因为不烧纸钱给祖先导致的，而是当一个家族开始忘记自己的祖先，那么本质上他们就已经步入了衰败的走向。人要倒霉才会做傻事，逻辑是这样的。如果子孙能常常做到利益祖先的事情，祖先好了，他们自然会尽力利益自己的阳间子孙。所以尽量去做，祖先在他们的能力范围内会尽力守护家族后代的。愿有缘的人们能在我的视频中好好的体会其中的佛法义谛，使自己的修行日日进益。南无阿弥陀佛。好了，本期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感谢您的观看。禅语陪您聆听佛音，平息烦恼，安顿身心。如果您也喜欢本期内容，请给我点个赞，还可以在右下角点击订阅，或者分享给您的朋友。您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咱们下期再见。